好，处长哈，以及我们在座这么多校长哈，而且很多是我们国小跟都是我们国小、国中的校长哈。那这里也有母校哈，我是毕业在中山国小，国中是三湾国中，所以这里也有我们母校的建六校长建六校长还有我们瑞祥校长事实上都是我之前我们很密切的一个整个我可能是我成长的地方。那我当然刚才讲过，我们高中我们是到台中一中去念的包括我们吴校长、我们郑念校长。台中一中不是不好而是不是每一个学生都适合到台中一去念然后呢留在地方会更好那我想今天我介绍我们这个学校的特色那当然这点其实我们吴校长那边最清楚他在竹高中8年那我就这个学校的一个情况来跟各位来介绍那我当然今天的一个主轴比较偏向在这个优质化的一个方面因为我们学校在民国95年，在我在竹高担任教主的时候，我们就是优质化的方案的防腐一体的学校，所以整个学校这几年的发展我们也都是用这个优质化在环绕在学校的主轴。当然，这中间还有一些均质化的活动我想用这个来介绍学校现在在做什么让各位校长能够了解我们在地社区学校我们为我们的学生我们做了哪些好，这是目前我们学校的一个现况跟我们南投高中一样其实我们是一个高中附设职业类科的学校现在除了普通科之外，那当然还有我们的几个职业科商业经营科、国际贸易、资料处理，这是属于商管群的学校商管群。然后以前竹山高中有美工科这是有很久的一个历史那后来美工科我们现在是由南投高中来传承的我们把美工科我们分得更细我们分成广告设计跟多媒体。在平面设计跟这个动态的一个学生的一个这个技能方面的呈现这方面这方面，以前有美工科，所以后来我们以美工科的基础，我们再发展美术自由班然后呢后来体育班那有几重的这门科这就是我们特教的一个科那夜校有个资料处理科，我想这么多元的类科我们无非是因为竹山它是位在中国招生区的最南端。我们希望我们尽量能够满足我们的学生就学的一个需求能够照顾到我们南投县我们在地的一个子女好，我讲这个学校发展的一个愿景跟目标了因为学校是一个多元类科学校，学生进来它不同类科，当然它的程度跟它的差异化很大。我们希望从学校类科里面去成就学生的价值我们希望从4个主轴从多元适性从在教学方面精致教学。从创新从记忆这部分我们来形塑在学校这部分的一个整个一个作为那当然这部分有一些策略请大家来参阅好，这是我们优质计划的一个发展的架构图了当然形塑这几个品格、创新健康、合作跟一个美感那当然基于这几点，我们结合学校的一个课程跟类课特性我们发展几个计划，尤其那最重要是在我们 B、C、D 这3个计划那这个以下我就分别我再简要的跟各位来介绍因为这部分也跟我们在座有一些我们国中的学校也有相关好，目前我们在这几年内我们竹山高中在我们吴校长之前的这个努力之下我们形塑一种乡下小孩玩科学的一个活动我们希望乡下学生他也有他的一个才华，我们希望把他的科学原理转化成趣味的科学，所以我们在我们课程里面有融入这一点那所以我们在多元学科里面去教学生利用物理、化学以及生物的一些原理我们来去设计一下科普的活动。那科普活动让学生找到这个所谓的玩科学的价值他的兴趣好，那我们也建构这个学习营我们目前的配合优质化在做各类科我们希望因为我们的学生是差异化比较大，我们希望说在我们正式的教学课程以外我们也能够有一些补救的课程。那我们慢慢的把各科的一个补救的一个教学，透过一些数位的影音的呈现建设在我们网站上让学生他能够随时带着走能够在我们的手机或是在这个整个他回家之后他也可以去做补救好，那这是我们的学校档案事务器的一个情况这是学习的建构
那我们有创意人文课程哈，因为这个是在社会学科这一部分哈。那除了一些校外教学啦哈，还有一些多元选修课程哦，那再安排这个之间也配合一些专题的讲座哦，让学生来体验到这个人文哈。那第二个是名人心传啦，竹南高中有一个艺术群科的一个学校哈，我想在设计群这边哦，他每次开始，刚才我们讲美工科读到以前美工科，它有很多一些现在目前列为文创的一些点子哈，但是之前很多学生他是比较不愿意去修习这个，但是现在这些东西回过头来，对，那个东西就是现在我们的一个特色了。所以我们结合平面来加上一些所谓的复合的媒材，来形塑这个特色。就像好像现在各校一直在做的3D 创客，各位那个东西以前就是现在的生活科技或是之前的工艺教室，只不过把它缩小化，只不过把它做应用而已。哦，那所以以前大家不喜欢的课程，以前大家认为是旧的课程，现在拿出来就是一个课特色，能够结合到我们现在的课程里面。哦，好。除了辅导学生的技能检定之外，还要办一些暑假一些创作营，主题的工坊营，跟我们地区包括竹艺的，包括一些琉璃的，包括一些其他的一些染织，事实上把它融合到我们的广告设计跟这个多媒体里面，我想这是一个特色的如果学生他这部分有这个艺术的才华，学生其实事实上留在南投县其实他有很好的发挥那有一些名家的工作坊的参访跟给学生一个美展的机会所以学校现在有2个展场给这些学生他有一个自我表现的一个机会。那当然也有在巡回在台中或者南投我们做一些艺术的展览。那这个商管局这边我们也是在配合我们在做这个机器人专题这个课程，我们辖区内我们社区内几个国中，我们老师也都服务到学校去所以今年也得到不错的名次我们然后也的国中事实上在机器人的这个开发上面我们老师我们的学生一起去参与就是一类是以大手吸小手的一个方式，我们来投入那我们还有城市语言跟行销专题我们希望我们的商管局的学生，他不是只是学到升学而已。我们希望我们的学生除了升学之外，他有其他不同特色的发挥，因为现在升学其实讲升学，我个人觉得有时候有点俗气了现在应该讲让每一个学生在他不同的潜能都能够发挥好，这个从技能检定辅导，从专利营队的讲座这是有关商管群这部分从一些资讯的专业讲座从一些包括我们的一些门市高手营我想这个请大家参与了我们尽量给学生多元的发挥再来是公民素养的活动公训事实上这个都是围绕在一个品德教育我们也尽量让学生他能够去表现还有这个大手牵小手的一个活动学生之间高年级同学跟我们的低年级同学我们一起来做来辅助他学习好，这个是学校的一些形塑在我们那个主轴上的一个活动还有一个国际交流、国际移动包装有一些拉拉舞不然这个东西都形塑很久的传统我们把它融入，但是给它赋予它新的一个生命好，那我想高中生他最大的一个他毕业之前的一个生涯的选择所以很多学生事实上他不见得尤其未来面对107的课纲。未来学生的学习的历程也列入我们同学在升学上的一些的一个采集，所以我们现在建构这个学生的学习生涯的管理的平台，服务学习不管在自动的基础训练不管在跟我想我们也投入很多另外在学生的阅读方面，我们也跟这个所谓的博客来这个合作所以。学生现在在鼓励学生阅读还有这个学生的心得创作了还有一些小论文专题事实上学校我们依照类科不同的特性我们在做这个呈现那这个是我们吴校长这边以前在那边投入就是今年100的活动我们希望透过学生透过名画名作的欣赏能够学到一些精髓让能够发展到他自己的个人的一个潜能方面最后，我必须跟各位来说，是我们把这个学校的课程，我们给它演化到，我们希望让我们的学生，我们的国中还有我们的国小能够一起来享用所以我们把这个资源放出来我们办理了很多课程，包括我们一些
商科的哦，我们还有美术类科的，还有我们的商管，我们的资料处理哦，还有我们美术班，我们也都服务校哦，然后还有各校的同学哦，我们国中把这个我们的同学带进来哦，让他体验到哦。那当然也有我们很多老师，我们到各中，我们去带我们国中的团队啊，或带国中的同学。我想这个是我们把我们的现有学校的资源跟课程特色，然后让我们的同学哈，让我们国中的同学哈，你们踢脚来做这个生涯一个示范啊。这个是动手放科学的体验哈。我们辖区应该大概很多的学校，我们的科学探究团队哈，都有前进到各校去去做这个体验。那个每个关卡都是我们学生自己设计的，学生自己利用物理化学原理自己去设计活动，然后让国中生、让国小学生来玩，甚至是幼稚园学生来玩。哦，那个学生他学到这些理论之间的一个发想，然后他也可以学习到这个加深他学习的一个兴趣哦。我们学校目前听都是国教署里面统计我们现在新住民学校最多的学校，国中了，国立学校哦。所以我们慢慢我们要去演化这个所谓的新住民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活动跟课程哦。好，这是我们的刚才跟各位讲的科学点灯课程、科学志工，我们把这个科学探究课程，然后带着学生到各国中、各国小去主题闯关哦。所以经由这样的一个成果我想我们科学探究，这是我们历年来的一个活动的一个成果学生在远哲科学的实验竞赛跟资源科学的创意大赛我们年年其实在我们一个乡下的学校来讲，事实上是有很不错的成果。当然这个中间我们也感谢老师在这个过程中的带领那我们希望这个变成是一个团队的传承让学生进来读高之后，他不是只有升学，他也可以玩科学。经由玩科学，他得到一些创意；经由玩科学他能够有自我实现的机会这是我们天下杂志报道竹山高中，我们是科学点灯的一个特色这个放在天下杂志里面报道这个在去年的11月发行教育周刊里面大家可以参阅远见杂志也登出以学校的特色对不对尤其我们在我们几乎常常获邀在高中优质化的方案里面去分享。好，这个也是我们的一个成果了请大家参与不管在美术业的竞赛，跟一些文创的一些跟地区一些文化产业的一些合作事实上，我们希望我们的学生在高职这一部分能够跟产业的结合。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普通科学生他能够在这个他的学术领域这边除了在升学之外，他有更多不同的发挥这是属于商管群的他参加一些全国的比赛好，这个是我们也是相关节包括这个中小学机器人大赛了好，这个是刚才我们各校系都发展志工了我们学校也全力在推展这个志工的服务对了。那围绕在这个主轴这个成绩请大家参与的这是获得这个网络读书会的心得写作好，这个其他的重要成果了我想竹山高中在历任的校长经营之下的我们已经连续2次荣获教育部校务评鉴最优一等这个连续2届这个不简单尤其我们校长这边，我们几乎所有的项目都一等第2个是我们荣获教育部的辅导工作绩优学校第3个我们优质化特色领航我们做得很稳健几乎每年我们的就是说都直接的在通过所以很多学校碰到优质化的一个活动后来到最后都没办法去执行。因为这个需要很多团队，学校团队一起来执行所以到最后很多学校因为找不到团队可以执行，就退场了那这个竹高它我们从95年到现在105年我们走得很稳健然后这个军事化活动我们也执行成效也获得1等奖那这个我们的学校也有2次的教学卓越的银质奖我想这个在高中要请老师来带这个然后跨领域跨科的一个创意学习其实这是不简单的那我们当然学校这边有何雪老师，他愿意来帮学生来做还有这个，因为我们有这个商管群设计群他笔试在全国技能竞赛获得金手奖好。这个相关的优质化鼓励活动，还有饲养奶列车的宣导活动以及我们这个教育部的志工团队的绩优奖我想这是历年来获得的成绩。今年最新的就是我们的音乐老师对不对我们
参加这个全国这个师铎奖的评选，我们在座有几个校长也得到哈，我们的林少武校长，还有我们一个国小一个校长哈。那高中只有2个老师而已哦，只有2个老师哈。那我们学校老师获得今年的师铎奖哦，这个是他带领的学生在医疗这个领域他去做哈，去耕耘，我想这是不简单哈，这个是教育界的奥斯卡奖哦。好，像刚才我们副校长讲的哈，中央高中培育一个县内74积分的同学哦。考上成功大学医学系，这是真正是本土产的哦，74积分。那当然，这个透过所谓的繁星，但是他不繁星，他如果没有透过繁星，他一样是能够上到医学系。所以繁星计划，我们说繁星计划，如果你在前50%学生，事实上他的一个升学的实力可以加从5到10积分，对，5到10积分是很恐怖的哦。所以留在我们地方留在我们南投县学校。他绝对有比他出去外面有更好的一个升学表现。如果在升学这一方面来讲，我想这边跟各位来一个分享好，这个其他请各位来分享不止在升学，我们希望在技职，我们希望在一些运动代表队这边也都能够有一个发挥了像我们的吴成文同学队，这是本土产的国手一路从竹山国小、延德国中然后到我们竹南高中今年获得117的国手好，我想这个学校充满了一些活力列课很多元那老师也很热忱尤其整个在这个晚自习跟家庭辅导这边，全国的高中国立学校要像我们这样今年实在不多，因为我们在偏乡的私立学校，所以我们对学生要照顾的更多但是这个要老师愿意，那竹南高中老师是愿意这样做的那我想其他请各位来参与的谢谢给我们这个机会来做这个分享。那我觉得。我也给我们每一个校长有一个想法，对，我们把我们的子弟留在我们南投县的学校他绝对的失败的机会会比他出去外面绝对还低这是我们的期待也希望我们南投县的教育能够更好。谢谢各位，谢谢。谢谢非常用心的陈校长的分享。